所以市场的气氛确实有趋于观望跟保守。哦，说不定你跟投资客买的二手屋呢，还比你跟建商买的调价后的一手房还来得便宜。所以接手投资客的房子也不见得不好啊，说不定买到便宜啊。你买的建案能不能如期完工，这才是重点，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就是说，你买的房子会不会偷工减料，这是第二个重点。这个是要比你刚刚的买价要更要值得你关切的。又来到操盘手的秘密跟大家见面了。政府是很厉害，又有新的打炒房政策哦，进货逃到那家伙每天都可以去想那么多打炒房的方法，但到底有效还是没效呢？在今天特别邀请到政治大学地政系系主任孙正义孙老师。大官好，伟良兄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也邀请到在市场第一线哈，他可以告诉我们整个市场情况的品家建设创办人胡伟良。伟良兄大家好，我是胡伟良。来问一下伟良兄，因为你们在市场下半年会比较冷吧？哈，下半年看起来我觉得这个、我们现在分成几个市场嘛，一个是预售屋市场，一个是成屋市场，一个是中古屋市场。我们看得出来，其实这个全世界的房市的走向都是开始走向慢慢成熟了嘛，那也就是开始走向两极化。嗯。坏的，一般来讲，你说蛋白漆啦、蛋格漆啦，或者一些中古屋啊，它的市场的需求是越来越少，需求越少。我们现在越来越少啊，越来越少。因为现在你看年轻人，几乎你问他要不要去住那个四五层楼的公寓，他大概几乎意愿很低，大概愿意住这中古屋、中古四五层楼中古屋的这个比例可能不到两成。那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那个，我们115年就要进入超老龄化社会，也就是说，每五个有一个是65岁以上的人。这些老人呢、其实都没有办法爬楼梯的，尤其爬到四五层楼，都膝盖会受不了。所以这样会使得这个新屋，尤其是这两年我们的法规有一个很大的改变，包括从去年年初开始规定，层楼之间必须要设置那个隔音的隔音垫。在这种情况下，你的居住品质其实是提高很多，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呢，预售屋这些的建商心里都是大豪宅，都知道说，其实这种是新一代新的这个房屋规格的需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他们也不怕，也不担心，而且他们财力也比较雄厚，绝对不可能说是我现在看起来买气稍微下来一点，我就赶快急着去拍卖。卖我的房子不会有这种现象，所以我们看得到是中古屋、成屋的这个市场啊，需求会大幅度下跌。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确实会产生买方市场。但是在预售市场是铁板一块，基本上它有这个需求，但是它供应量其实看得出啊，已经开始稀少起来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希望说预售屋需要买到一个破盘价，基本上我觉得可能会失望。啊，所以预售屋恐怕是铁板一块啊，但中古屋、新成屋有机会出现价格的下修，利率的影响多大？基本上利率哈，只要是自住，永远都受得了啦，永远都受得了。对，因为政府哈，今天我在跟伟良兄交换意见哦，打房最大的影响因素是利率，可是政府不会笨到去调利率来打房。因为你会打到很多的东西，所以台湾升息是为了增加竞争力，没钱也造出来，所以它不是为了打房而升息。那不升的话，热钱全部跑光了。对，因为美国在升啊，人家钱就往美国去了。而且我们还有跟美国之间的央行的那个赚钱的考量啦，那个叫汇差的考量。所以要保护我们就在地的产业，然后出口竞争力啊，还有再加上keep 一住。一部分的钱是这样的原因，所以其实如果这样算起来哈，一般人可以买房的这样子的一个阶层，甚至你是拿来投资，那你算的是年报酬啊，这个投报率，那你只是把利息算进去而已。但房价其实它的波动远大于那个利率的波动啊，但是对于房子这么庞大的一个总资产来讲，那个利率，除非你是贷了8.5%啦，
那对一般老百姓或民众来讲，那你房贷应该还到七成、剩五成、四成嘛？其实那个影响不会太大，因为我们本金本金越来越少嘛。那如果回到投资客他们的想象就不是我们穷人的想象嘛？他看到的是那这样子吧，那这三年如果房市就稳在那里，那我现在我会赔售吗？不会吧。那如果我顶过了这个寒冬，在容许的范围内，哦，那他一看我房子也没怎么跌，我看到我的股票还跌成一屁股，对，啊，一屁股绿，那哪一个比较值得先被抛售？而且房子哦，像刚刚伟良兄讲的，它没有流动性那么好，所以有时候你一挂上去，你还得慢慢等呢，对不对？好，那所以即便哦，它降价去卖，它也 always 是在它的进价以上嘛，嗯，所以它还是赚。所以等于说，如果我为了要这样子的利息差，我要降多少去卖，哦，虽然对它的进价来讲都还是赚，那我降多了，我当然就不划算了。是，哦，所以还是很尴尬的，会观望，我们就会惜售，我们看到的就会是惜售的状态。好，所以有一份民调，我们来提醒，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到底升到什么程度会影响到市场的买气呢？但是有86%的消费者说，如果升息升到3码，就会开始动摇喽。他可能就本来要买房子，他就开始点了省省说，这样子房贷利率一升之后，他的房贷的付款就变多了嘛，压力就变大了。所以这份民调告诉我们，只要没有升到3码，民众都还可以忍受；超过3码，就有可能会影响到市场买气了。好，其实如果从付房贷的角度来看啊，利率当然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就是年轻人在买房子，他要算他精打细算每个月要缴多少钱嘛。第二件事情，央行做了一件事，这就真的是为了打房了。你说升息不见得是为了打房，但央行做了一件事，内阳金融在立法院说将来没有30年房贷这件事，他要主打30年房贷。换句话也就是说，年轻人最常借就30年嘛，有些人还借到40年哦。将来如果没有30年房贷，那时间一缩一压缩，那个房贷的压力蛮大的。这30年房贷消失的政策，其实很有可能会打到自住客，特别打到首购族，这个有没有影响？我想应该是不太可能的，因为实际上全世界没有一个国家靠这个升息或者减短这个房贷利率来做。你说杨金龙不太可能缩，不可能房贷时间，因为其实。但那天他在立法院是这样讲，他说叫银行都。央行其实他后来有补充意见说明说，他这只针对限制性的这个购房者，也就是说，你如果是二房或者是三房的话，才会受到限制，对首购族是不会有这样的限制。就如果你买了2间或3间，你买很多房子，那你要在借钱的时候，他就不让你借30年了。对，首购族是不会有这样的动作。然后再来，其实我们讲起来哦，利率对投资客来讲，他根本不列入考量，没有投资客会去考虑说，因为利率稍微高一点，他就不去炒作，那利率低一点他就去炒作。其实这个把这个投资客的他的想法跟他的动机完全把它扭曲掉。投资客是考虑到康教授讲的是赚不赚钱，不是你的利率高低啊。所以基本上，而且我反正利率就是他就把它当成本嘛。对，而且我推断哦，台湾的利率哦是不可能升到你刚刚讲的2.1码。为什么这是3码？怎么讲呢？因为其实上次美国在疫情的时候呢，它总共它的利率总共是降了8码，也就从3点多降到0%。那一次呢，台湾只降1码，只跟进1码，所以这次呢，其实我们只不过是把我们的利率水平本来就比美国高了。对，我们现在只不过利率回复到疫情之前而已啊。而且我们要知道，台湾现在目前中小企业占了我们整个的企业它的人口就业人口的80%以上。那中小企业的这个获利率你知道吗？根据这个我们政府的主管机关的调查，大概都利润只有在3%左右。所以你升到3%的话，第一个台湾的这个企业就要崩盘了。何况我们看得到，利率一上升的话，所有的这个股票市场马上惨跌。所以包括美国现在升息，可能就像阿官讲的，可能升到6月。可能就会停住，因为实际上现在全世界的经济都已经呈现衰退的迹象，很明显。而且这次美联储一升息之后，这个美国的股票马上从牛市进入到熊市，它的跌幅已经超过20%以上，这是很严重的。所以现在包括
我们看到华尔街跟美联储也在抗衡。华尔街告诉美联储，你再打下去的话，美国经济就垮掉了。那我们台湾会跟着升息，就像阿官你刚刚讲的，是怕所有美元全部回流到美国去。那所以，但是基本上呢，它也是意识性的升。但我们看到台币为什么会升值，就是因为美元都出逃了嘛，所以才升到接近30块了嘛。那会不会跟着这个美国一直在升上去？贬到快30块，贬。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因为在升息的话，现在是29点多，嗯。在升息升到2.1%，就像你刚刚讲的，我曾经在一些我曾经在一些媒体上，我也发表过文章，我说明之后，我也认为台湾的利率不可能，基本利率不可能涨到2.1%以上。另外一个2%也是大家民众的心理的因素，心理的警戒线，对。但是三码呢？三码是1.5啦，那加上现在的1.3、1.4，那就2.9，就跑到2.9。三码就2.1啦。哇，所以也是要注意了哈，央行会不会真的大动作的跟进升那么多呢？那么如果真的升到三码，也许真的会影响到消费者买房的意愿。不过当然伟良兄说他认为央行不会升那么多了，因为下半年呢全世界都有出现经济衰退的可能性，那么一旦经济一衰退，通膨自然就下来了，通膨自然下来之后还要升那么多吗？当然联准会的态度很重要了哈。最专业的房地产知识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马上订阅开启小铃铛，影片上架通知你。那么紧接要来谈的是，那现在打炒房的效果已经出来了，打炒房的政策有可能递延2个月，甚至有部分的条文也可能会修改，但是对于红单这件事可能还是不手软的，甚至有可能回溯到去年你炒红单赚钱的这一群人呢会课房地合一税。所以现在政府的态度非常精准，我就是要打那些投机客，而且我要狠狠的打投机客。但如果碰到自住客或比较刚性需求的，看来他还是会稍微考虑一下哈，是不是有可能伤及无辜。所以我们来谈谈现在整个市场的氛围。刚我特别问了伟良兄，有没有可能现在市场已经开始慢慢转变为买方市场？老师你在看市场的氛围有没有改变？基本上哈，如果是豪宅市场，那当然是铁板一块了哈。所以伟良兄他们卖的都是中高档的，他们的思维跟一般民众的思维会有点不一样。所以市场的气氛确实有趋于观望跟保守。哦，那从哪里看呢？就是从这个这个预售屋，啊、哦，代销的这些案场来看，没有这个门庭若市了。哦，那再者就是这个代销小姐跟你先生小姐跟你的联系的方式，啊、哦，这个互动，哦，以前啊就啊你不赶快来就没有了，甚至也不急着找你来，哎、欸，现在会 call 你，哦，赶快来看房子，哦，所以这个差别是蛮大的。市场氛围改变了。所以预售的市场在基本的价位的部分有改变。好，那有些地区已经多杀多了，对不对？已经开始有一些明显的抛售潮，像我们刚刚看到那几个区域。以前哦，如果说一年前或者是一年半前，只要在那种整体开发区，有预售在卖，很少还没盖完的预售会丢出来，很少。好，那因为大家都会觉得现在卖就便宜了嘛。嗯。可是现在有看到这样子的数量，物件数量越来越多。也就是说，只要旁边有一个预售，哎、欸，那这个已经买好的预售物，它可能会上这个相关的市场来做转手。好、哦，那也有可能是部分的投资客他觉得物件太多了，他不想承担这么大的风险。可是你看他降价卖，迹象还没有很明显。好、哦，所以整体的气氛观望比较多。我们接这种投资客，因为要修法了哈，因为现在打炒房。他急着把房子卖掉的这些投资客的物件，我们接手这些投资客抛售的物件，有没有什么美感要注意啊？有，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有实价登录。但是你刚刚说，其实投资客降价的也不多，对不对？对。他顶多平手出场吧。但是他平手出场，就会比现在旁边代销的卖的还要便宜啊。哦。因为对他来讲，他有赚。但是呢、可能市场就在这儿了，就是他当初进场其实就买的比较低，对，有可能，尤其是同一个整体开发区、那因为我们现在有实价登录，所以你就知道他什么时候入手的，入手价格多少，所以就有机会去谈，就是说啊，你可能已经开始观望气氛了，你要不要就换一些现金放在身上？有些投资客如果他有个5套、6套、7套甚至10套，
他可能两三套他可能会丢出来，还有就是地主分回户，所以我们要聪明一点去查他们当初到底买多少钱，对不对？我们可以去查得到。对，甚至你一查就知道他是地主分回户，因为他在实价登录上没有成交过的交易，但是明明你知道这个社区已经 clean 了，那些就是地主。这段我听不太懂，就是我如何知道我现在如果现在有一个物件要卖，我如何知道他是不是地主户呢？比方讲你上乐居，那你看到整栋，你知道整栋都卖完了，对，建商代销都退场了，是，那还有一些户别没成交价格，那就是地主分回户。哦，没有成交价格就是地主户，那地主户或者是建商自己保留，就跟他谈低一点的价钱，就比较有弹性和空间。对啊，溢价空间比较大。对，所以我们应该再专门去找那种。对，所以现在是不是危机入市，就等于是你如果要自住，那你就有这个策略，哦，因为整个气氛是这样，所以我们说影响房地产的这个秘诀就是。气，然后呢要测就是要看政策，成，就是成本价格，金就是资金，成本我们讲的是建商的建造的成本，然后房就是房价嘛，那量就是看成交量，最后就是看什么，看我们所谓的造就是实造的是事情。所以在这样的气氛下有时候很诡谲，但我们看到的就是你不想买贵，但是你所谓的贵是比现在的市场水准还要高才贵，但是每一个人的入手价格不一样啊，所以对他来讲，如果他急于换现，那他折让个5%给你，那以一个1000万房子就已经很多了，50万啦，如果2000万房子就是1000万，那这样子的入手会不会是比较讨到便宜？其实是有可能的。那如果你再勇敢一点，你真的也有一点自住需求，那在蛋白区或蛋壳区就更有这样子的可能性。因为，在大量的逃命的前提下，也有可能有一些这个物件比较多的，或者是就像刚刚伟良兄讲的，他也投资眼光或许也没有这么精准，他想要处分掉一些变现的，那就有机会去谈，因为现在的气氛对中古屋而言，你是谈得到好价格的，那对于预售屋而言，他顶多就不卖，好，所以那一块呢，价格相对会比较稳。所以要善用实价登录这个工具，这个工具非常非常好用。如果我们想要买房子的朋友呢，想要买到相对低价的房子，第一个先去找有没有那个地主户，所以整栋楼呢，每一户都有登记他当初的买价，那为什么这户没有呢？哎，四楼之三，接着四楼之五，啊，四楼之四怎么没人登记呢？那四楼之四可能就是地主户啊。那如果这户是地主户，溢价空间就比较大。第二个呢，老师刚才教我们，如果是投资客或投机客呢，因为修法，所以他得被迫赶快出清，否则他将来就要抱很久嘛。那或者他手上货太多，他必须要把它卖一部分。如果是这种情况呢，那我们就回头去查他当初到底买多少钱。因为投资客通常他们会很早就进场，他们不会在那个建商哈，什么一周三市的第三天才买啦，还要凶工啊啦！一般的投资客他们都在潜销，甚至很多投资客根本就跟 sales 或跟那个代销工作很熟嘛，他就跟着他潜销的时候他就进去买了，所以他通常是买的第一批，买的低价。所以去买投资客抛售的房子呢，如果你回头去查到他的金价比较低的话，那你可以好好跟他谈一下价钱，说不定你跟投资客买的二手屋呢，还比你跟建商买的调价后的一手房还来得便宜，所以接手投资客的房子也不见得不好啊，说不定买到便宜啊，哈，这是买房子的 make up。 下半年刚刚有谈过了哈，你认为可能会比较冷一点啊，但是呢，预售不会跌，中古屋会跌啊，那建案会不会比较晚推？大家会不会缓推建案？会缓推。下半年碰到选举啊，建商要考虑的东西比一般人想象复杂。第一个，建商要考虑到它的成本；第二个，要考虑到景气的循环。其实这个很重要。你如果没有把握住这个房屋市场的景气的话，你在高峰的时候卖是比较容易卖高价。你如果错过那个时点哦，你那个时候价格一下来，你是无可奈何。因为今年329推案量很大，但是下半年的928档期可能就不会有那么大的推量。对房地产市场来讲，从去年开始就走上的上升坡道，也就是说，从2015年到2020年这段时间，其实是房地产的这个萧条期。
那在这个萧条期里面就蓄积了很多的这个买盘，所以这个时候真的要买盘上来。所以建商会不会惜售呢？确实会，一方面就是考虑到这个目前我们的这新建成本，刚刚郑义兄讲的这些是正确的。像我们以我们来讲，我们可以全部销售一空，我们也不销售一空，我们要宁可要保留的三成以上来作为，当我的新建成本整个确定之后，我再来销售，这样让我还有转还的余地。要不然我卖太快，真的卖完之后，我万一碰到这个新建成本继续上涨的话，我可能白做工，甚至会亏本。我问一下，现在盖房的成本现在一坪要多少啊？现在看地区嘛，不过我们严格，我们不讲土地成本，就纯粹讲建筑成本。一坪的成本至少占5-6万以上，中部北部都一样，至少占5-6万以上。上涨5-6万。嗯。上涨5-6万还是成本5-6万？上涨。成本上涨5-6万。上涨5-6万，那现在一坪大概多少钱才盖得起来？现在以台北，现在其实区域性的差已经变小，以前台北比较高，中南部比较低。现在因为新建成本上涨哦，中南部反而涨得比台北还凶，因为这个劳工缺乏的原因，中南部因为科技厂的新建呢、把很多劳工都往那边拉，所以他们缺工缺的反而比台北更严重。所以我们如果不考虑土地成本，纯粹建筑成本，现在中南部跟台北现在差距已经越拉越小了。越拉越小。那个一坪要多少钱才盖得起来？现在目前以如果一般的这个、一般的房子、不算高档的，大概新建成本大概要到18万左右。18万、对。那么再降土地成本，那不得了哎。对。所以，台湾将来怎么可能会有一层楼的房子呢？这个大概在，因为光建筑成本都要18万，如果再上土地，在2年前大概是12万，现在确实涨到这样。哇哦！所以现在要找一字头的房子呢，打着灯笼都找不到了。哎呀，当然现在不打灯笼。为什么你看到中南部涨得那么凶、其实是其他有志的，并不是其实。这一批外国建商也真倒霉，他们在这景气开始复苏，他本来想把成本反映之后再多涨一点，才要开始多涨一点，就碰到政府的打草案，又把它打下去了。所以其实现在一般中小型建商在这种情况之下都撑不下去了。所以我们现在看得到，建商里面至少50%现在面对的是不是倒闭，就是开始把案子盘出来这种现象，这个在市场上已经非常明显了。所以现在买房倒是除了你说刚刚去挑那些这个所谓破盘价，你还要更要考虑到你买的建案能不能如期完工，这才是重点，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就是说你买的房子会不会偷工减料，这是第二个重点，这个是要比你刚刚的买价要更要值得你关切的。这两件事超级重要，因为特别是买预售屋，万一盖到一半变烂尾楼怎么办呢？建商动没掉落跑了或者倒闭了怎么办？不要以为房价很高，建商就赚饱饱哦。现在的房价一部分推升的力道是来自于成本，如果它纯粹来自于市场需求，那它就赚饱饱。问题是现在建商被迫得调价，因为它的成本涨那么多，所以它不一定摊卡贼哈，所以建商也是哀哀叫了，营造商也是哀哀叫。下半年呢，照伟良兄的说法，推案量可能不会太多啊，今年928档期就不会像过去那么风风火火，因为今年刚好碰到选举，再又碰到打炒房，所以推案量可能会缩减，这是第一个要留意的啊。所以第二个要选择就变少，第二个如果你们是买预售屋的，一定要注意这个建商的品牌啊，万一它盖不下去怎么办呢？这个建商的品牌不只牵涉到你买的房子会不会变烂尾，也牵涉到你的买的房子会不会像伟良兄所说的，因为建筑成本太高，他们就偷工减料，本来更金买三基，现在用两基哈，那就糟糕了。所以品牌很重要哈，它的信用很重要。也请老师来谈一下下半年。下半年是这样了哈，因为建商他们通常预售的话，如果自己有营造厂，那另当别论。嗯，那如果没有营造厂，他们通常还是会把所有的成本发包到65%以上，他们才会抓准那个所谓的成本，那才会卖。卖呢也不会卖到 clean 啊，他一定会留现货，所以我说会留3-4%，是因为他已经抓准了65%的成本，他当然就可以卖65%的现货。所以我刚刚就说，他如果65%、70%卖了。
他就可以不要卖了。为什么？因为本钱回来了嘛，对不？嘛不是本钱，就是有控制的所在，有控制部分的成本。至少土地成本各方面。对，剩下的他的，比方三四成的部分还没发包，所以他也不知道，他也不知道未来会不会涨，所以那个部分就等成本抓准了再来。哦，那另外有些建案呢，推上去缓推惜售，对他也要缓推，他不用这么急着卖了。如果一开始就一路往上跌，那跟他对赌，好、哦，但是原物料好像没有要下跌的趋势，那这样子赌下去不是个办法，那不如大家就缓一缓。那投资客呢，我刚刚讲过，如果他去算他入手价，未来高点已经可期了，没有人会永远卖在高点嘛，那他可能就想说，那接着我变现。甚至掉下来的时候，他才有现金去接货啊、哦，所以一个换手的动作是可能的，但是他绝对不会赔钱卖了、哦，除非他被断头，但有可能被倒闭的，或者是倒闭的，反而是那种小型体质比较差的建商，万一他成本没抓那么紧，但他全部房子卖光了，这个才是危险。所以民众要买预售屋的时候，其实有时候稍微可以观望一下，但是如果你是自住，我觉得在某个程度上来讲，我们刚刚已经盘点了几个可能出现便宜货的东西啊的标的，那或许可以用这个方式去思考，去寻找你的这个家啊，或者是你要买的房子。好，希望大家都能够买房顺利，住得开心，然后赶快成家立业。好，谢谢两位专家提供给我们最宝贵的意见，同时对于下半年的房市呢，我们也概率有了一个比较清楚的方向了。所以如果下半年要买房子，其实就不用那么急了，对不对？可以慢慢找，慢慢挑，好好选。好，谢谢两位，谢谢。操盘手的秘密最新的影片都在好房网，所以请所有的好朋友们到 YouTube 订阅好房网，同时一定要记得打开小铃铛哦。